你要来，要来拜数学的嘛？对。要来学这个和音的，有无？我是感觉 NG 是那先通过才来了。你考完这八点动的 NG？ 考八点动当然无啥物，但是各位三秒钟掉泪。一二三，目屎连落。哦，这个真不简单。很简单，眼药水。不。今仔日头一摆来到新营。好好点点恁两个对手一拜啊！恁两个人的 NG， 我们来示范什么叫做三秒钟掉泪。阿妈，请这个心梅经姐看女人心里面较艰苦的歌。你感觉咧，什么款歌较好？我有本身有写一个歌，唔知你会使唱？哎是，叫做《红花未香》。哎呦，真好听，足感动人的呢。是啊。哦，卖讲音考，我一秒就考啊。我今麦要看。不是不是，因为迄张片哦，本来无讲介好。你是捧我爱考吗？不是你考。但这首歌真好听。这首歌我有听过，我有练。来来来。系啊，但是我唔捌唱过公演啦。嗯，好不好？这首歌来试看麦。这故事是啊，咱来视频里描写。我有听过一个歌叫做《新娘悲歌》。啊哈。嘿。哦，较早一个台语老歌啦，伊就是讲明仔要嫁翁啊，但是要嫁的对象唔是伊嫁的。哦。古代迄个社会吼，比较封闭。虎庙之兵，媒妁之言，是的，阴暗。伊敢若纯阴暗，会当思念伊家个查甫人尔，这样严重无？足悲伤诶！今仔日大家现场，咱来参考一下八点钟演员的演技，三秒钟如何掉泪？来，红花未香。请你等，请你等。顶一粒新娘梦，若是流泪来滴着，加添心苦哀。是为着你好，我才叫你来嫁我今嘛这个，啊！我到时阵我跟你讲，你哦脾气歹，看看你是变哪啦！我先跟你讲哦，今嘛过十二点以后，你特别当个想伊啊！妈，你吓死正经！哎，我死！
无咧，你即马对这个是啊，啉水就饱的哦。你妈咧下戏下情，我跟你讲哦，你过十二点以后，你就袂当去想伊啊。我真让你气死。慢慢洗着我。